换件，再配合上我们一个独立的相机件，因为这样在照相的时候才会比较会有一个手感。然后呢，前面的话我们搭配了有一个130万像素的前镜头跟4K QHD 跟 FHD 的一个画质的一个 3D 裸视荧幕，加上触控的功能。OK， 然后这一次我们还有搭载一个 SIS 的一个音效一个系统搭配，但是搭 SIS 的环绕度比音效呢，也可以透过这个我们的这个 MHL 接头。在这边，它是结合了 micro USB 跟 mini HDMI， 所以你也可以做 HDMI 输出，直接一输出到你家的电视上。那如果你家电视有 3D 的话，它也可以直接做一个 3D 输出。OK， 然后大概是这样子，那我们就可以就稍微做一个体验，然后大家可以用自己去试试看。